把毛啊，就是一条毛哎，你可以跟我拿一瓶水。来，拿来。跟他拿一瓶水。来。呵呵呵。啊、你把车车生啫，攞嚟咁样称啦，唔好纸袋。我我俾你我批张单给你嘛。好啦，我我把后面开单。哎，你去厕所先。没有参加前的，小心。哎，有边个解读？阿寶珠嚟嘅，係咩準水喎？哦，嗰樽水啊，銀色，即係咪？你没有问他们要不要，等一下他们要拿袋袋袋，没关系，等一下你要拿下来。总之三三要用完就对了，不要带下来的。肯定会带。师傅啊，乜嘢都晓啊！正话开始咋？啱啱开始，咁大包。仲要行三百米啊！我前天唔知啊，唔得，好热啊！好攰啊！好鬼辛苦啊，热。我都唔爱啊。行下唞下冇问题噶啦。唔係，一直上咁啊，冷冷地好行。哇！啲竹筋係靚。你看見啦？幫我拉出嚟。人哋腿咧又脆。我早啲想肥啦。所以開始啫喎。他晚上不下。我晚上不下嚟嘅。我們要住三天咧。要住三天了呀？你從哪來啊？從馬來西亞。冇事。你睇拉尾嗰幾個，還可以。將就將就下啦。等先入氧氣先啊，奇。水啊。唔得嘅事咩？我氧氣喎。冇，我有時間嘛。到啦。加油，到咗。你嗰个咩成老高咧？有咩好讲？快啲讲，阿表。我得嘅。垃圾我得。哇，嗰度幾靚啊！上陽靚啊！依龍蛇山，依龍蛇山我又係，哎呀，掉翻頭上。哇，氣候靚啊！依度靚，依度靚啊！呢個靚啊！咦，咩啊？好大嘅吹風，爽啲咋？值得嚇！夜啲又涼噶啦，啱噶啦，十幾度啦。陣間夜晚嘅時候後悔帶咁少咯。好啦，你冇出嚟啊？爭少啊！因為夜晚冇幾單薄啊。嗯。我食曬啦。食啊，穩陣啲啦。这样快？快！就是你们这样快的。我们比你先上来，不知道吗？爬楼梯上来。我跑上来。省65块钱一个人。好了，先往这边来。我们介绍一下，到这边来拍照。来，过来。来，先过来了。大家现在到这个地方是个圆点，看到没有？玉屏索道，那红色那个圆点那个地方，要去哪里呢？往右边走，然后到
玉屏楼那边，就是我们今天晚上住的地方了，是不是很近？对不对？一点点路而已。咱们进入吧，这两天有几个啊？我们这边他给了啊，这两天哪没法子的，这看你了，还不想走一点吗？你要这么近的中午就没法了。来，现在注意接下来的马德斯号中间。那么，它比较空旷一些。啊，左边呢有一个黄色的最险峰天都峰，看到没有？前面这一个，左边这一个，因为那个岩石上有人，有看到吗？哦，那有穿白衣服的有没看到？有。上面爬爬的顶上那一块石头，两边都悬崖结壁。哇，那个链子都在晃悠的哈，晃悠天天。你想去自己去。哦，自己去的。啊，这是自己去的哈，先写一下，保证我保证我是要自己去的哈。这是有图吗？我是自愿要去的，学校来自己去，签个生死状才可以去的哈，因为这个地方确实不太建议客人去，要看着自己的体力，各种情况。那不是一线天，一线天是明天，明天。那黄山的最险峰，天都峰。那我们右边呢是黄山的最高峰，莲花峰，这不是它的峰顶的。我们明天呢还走回来，走这个山腰上来了，这个山腰上。那今天呢相对来讲行程比较轻松，去黄山呢非常有代表性的一个景点，迎客松那边。啊，迎客松那边，这边看一看到一些黄山普通的一些景点了，不是特别的有名的。左边有一个叫蒲团松，啊，扁扁平平的，那有一块牌子底下呢，看到没有？蒲团松。在上面这个石头呢称为是老鹰石，我们待会呢要上一个坡，这个坡呢叫好汉坡，上去是英雄，下来是好汉。啊，对，多多少多少米呢？500米，对不对？这个是老鹰呢，老鹰为叫老鹰石。哦，所以我们出来是来玩的，不是狗熊，对不对？没让我那么辛苦来玩干嘛，对不对？来，我们往前面走了。哎，没有拍照啊！前面拍更好，在英格松那边。哦，这边有这边的拍吗？哦，该啦。大家看有没有人愿意挑？石门到酒店，行李啊，一个包一个包啊，一个包10块钱到酒店。第一就是影片都只是听他透气的声音。那现在我们马上要爬的就是好汉坡啊，爬完好汉坡以后呢才能到玉屏楼迎客松。喂，我老豆呢？长城都没那么累哦。我们黄山有这样一句俗语啊，叫我看黄山多美丽，黄山看我多难看。回头嘞。啊，现在还没开始。唔系啊，一抬起，睇到越高。好舒服。仲有一个呢？等下你媽，你媽向心急咗。媽媽攞阿姨。仲有人啊？你們是印尼的？印尼的。因为是第一次跟各位见面啊，我上次就来四川走的，明天比他还要走呢，明天比他还要走，十个这么远，我愿意能够招呼到你啊，先生。哎呀，我们这里到玉屏楼已经好几公里了啊，还有多远呢？还有100米多一点。台阶就眼前这一组台阶，一个女人靠在那里了啊，就是美人靠那里啊，就是眼前这一组，完了以后就是迪都了。
我们没闻不到。我们各听一下啊，先跟我到迎客松，先不要急着哦。看着迎客松很亲热的样子，扑过去了啊。先集合，听我讲解。讲解完了以后呢，再去温城啊。那个解释在国外。我们讲解完了以后，会给各位定集合时间和集合地点。啊，各位先不要急着走开，先不要走散掉了。两个拿了，四个拿了，四个拿了。都一样，啊、来，我们往前走啊，马上叫到。你要要找回来，你就惨了。没有，来，走起来，往上走起来，来。来个把你。这样啊，这样取挺好玩的。可以，你取这边嘛。大家好，蒙住。果然，十什么？十，十相，知道没？九啊，一九，我的九啊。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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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。哇，我们还要过那边呐、啊！毛泽东写的《江山如故多娇》，毛泽东什么时候写的？对吧？在毛泽东写了以后，再来按照他的手机写的。晚霞一边，你要跑过这边山，再跑前面停了。你看好了，你还回不来呀、啊？在哪里看？我们黄山天地的朋友，先不要急着拍照啊，等会儿会给你时间拍照。都说了，先过来听我讲解。等会呢，我要给你们定集合时间和集合地点。等会呢，啊，等会又搞不清楚在哪里集合啊。来，我们黄山天地的朋友，来这边，向我靠拢。黄山天地的朋友，来，我们黄山天地的朋友，这边，大家都靠过来啊。现在呢，我们到了被徐霞客称为黄山所胜出的那片景区，这个地方啊，原来是一座寺庙，叫做文殊院。有大文殊院，不见黄山面前。后来呢，这个寺庙是毁于火灾，在寺庙的原址上也建了这样一个宾馆。它目前是一家挂牌的寺庙。爽哦，靓哦，好爽啊！哎呀，老公，你睇呢个角度似乜嘢？我靠！等会我跟你说在哪里集合，你就找到了。你睇呢个角度似咩？我睇我呢架机。一个人咯、啊，睇真啲。老王，我们沿途过来可以看到造化独尊，带尊辟色。那个青石石像有朱德的手迹，风景如画。我们在左边天都峰上面，黄山最险峰最险的地方，就是那上面一块石头上面有很多栏杆，有看到吗？右边呢有一个山峰叫根云峰，上面有一只什么松鼠，对不对？松鼠跳天都，松鼠跳天都，这底下有一棵树，上面有很多枝呀，上面有一个底下撑，给它撑起来，对不对？最初的那一棵，这个树挡到了一点点的啊，这个山挡到一点点，对不对？就是黄山的奇松的代表迎客松，那一棵，有枝桠的那一棵。我们就住这里，对呀、啊，到了。迎客松，右边两棵叫培客松，刚才我们来的那边上有一棵叫宋客松。
以前宋克松在这个位置，现在没有了哈，没有了。所以迎客松、陪客松、宋克松，黄山的代表那就在这一边。那个石头叫青丝石，右边叫大象石，叫青丝大象，守这个玉屏。这三峰叫玉屏峰，为什么叫玉屏峰呢？黄山三大峰，左边最险峰，右边最高峰，都在这个在它的两边。前面的山很空旷，这个山峰就像一个天上的屏障一样的，上面没长树，那叫玉屏峰。好，我们呢今天晚上住呢就在边上玉屏楼宾馆。我们呢先回房间，行李放在房间里面去，再出来再拍照，然后呢讲和时间几点钟晚餐。几点钟晚餐？下午就拍照啊。在哪里可以看日落？看日落呢，因为今天一个其实雾还是比较大的，再说你要去也不是这个地方，你去三個 cam 啦，阿大姐食開兩嚿公椒 cake 啊，今日冇得，聽日今晚晚黑冇得食，今晚飲三杯食都冇啦。唔係喎，佢仲有咩蕉喎？佢想減咩蕉嘅蕉？嗱，我哋三日嘅食量整翻呢啲啫。係。仲有一包茄子果。呢度賣都冇得賣，賣冇得賣，賣都冇得賣過咩咧？貴啊，應該有，應該冇啊。呢啲，冇啦，冇人賣。嗱，今日呢張影真係單人床啊，又話好闊喎。呢個一日啊，哇！講嘛，你都捉唔到佢，即係一日都有幾闊喎，真係有人信。你阿媽要出嚟耐啲，出嚟多啲啊！未了解嘅，佢冇辦法過嚟睇你嘅肉幾大間。你應該講啊，做咩我咁大間嘅？你阿媽講下嚟嘛，唔同嘅。同埋嗰間仲大間嗬。呢度山頂喎，又話攞個 back 嚟。呢邊你擋住嗰啲靚事啊！咁你吹得半粒鐘好凍
OK。Next。